咨询，您只要提供品牌、照片、影片、网址等唯一可以看到产品资讯，就能提供专业建议给您。不管你是要买沙发、大门、琉璃台、沙发、马桶、床垫、衣服，不管是进口品牌、国产品牌、中南亚品牌、家庭淘宝货，还是想要直接找安工厂定制，设置论材质、使用方式、实用性，还是要询问如何后期保养维修，品牌是否有保护、印章。家居小白免费线上咨询，也能协助进口国产甚至工厂购买。私讯粉专或 Line 找杨师傅。